梦想大学堂，带你去翱翔。大家好，我是张克凡。今天呢，来到我们黑龙江的省会哈尔滨的哈尔滨工业大学。哎，由于我本人呢已经这个失学很久了，从学校毕业很久了，今天呢来到哈尔滨工业大学，特别请到这个哈尔滨工业大学的两位校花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来自大一哈尔滨工业大学建筑系的蔡萌。好，蔡同学。好，这位是。我是建筑学院大二的学生李舒淇。哦，是你的学姐。啊，李同学你好。好，在这一期呢，梦想大学堂里面呢，两位就要当这个克凡哥的这个地陪了。好，我们来看看这一集的游戏规则。一人与校园主持人两个人将在校园里进行闯关活动，当他们联手搜集完十张拼图之后，就算任务完成。好，看完游戏规则呢，这是我们这一集的提示卡。由于两位同学是这个建筑系的，对不对？嗯，所以这个地方应该都蛮熟的吧？是的。来，我们出发。哎，两位同学，你们这个学校感觉还蛮绿意盎扬的啊，是吧？现在算是秋天吧？哦，哎，我们来到了这个铜像，来介绍一下吧。这马祖光院士呢，其实一提到他，脑海里就浮现出很多很耀眼的头衔，怎么了？比如说中科院院士，对，光电子的专家，是。也是哈工大核物理和激光学科之父。哎，我想一个应该是要很多方面各方面都要很有成就的人才会给他立铜像哦。对，当时我记得在迎新晚会上朗诵观之骄子的时候，里面有一个片段，就是马祖光院士在领着他的学生在国外研究的时候，是在研究所里面从来都没去外面吃饭，在研究所里吃掉了300多斤的挂面。而且他出国的补助全部上交给了国家，他一分钱都没有花。但是他家是十分贫寒，而且他的孩子连托福考试都交不起报名费。这个是除了他的学术的研究非常的辉煌之外，他的个人做人以及品格都是值得大家学习的。我刚刚在那个门口啊，有看到一个规格严格，功夫到家，哎，这八个字的校训它有什么意义呢？这八个字呢，最初只是一个口号，直到后来有一些速成中学的人来到这里学习。是，但是呢，他们因为没有基础嘛，就会出现不及格的现象。老师啊和同学就开始开会，是说我们可不可以有两个规格？这时候校长就说不行，我们工大只有一个规格。是的。于是就把这个确立了为了我们的校训，就是规格严格，功夫到家。好，那我们看完这个马祖光的铜像之后呢，一开始就了解到哈尔滨工业大学立校的这个精神。那我们再去下一个点看看，好不好？走。好了，看完马祖光的铜像呢，要带我去哪个地方呢？这就是哈尔滨工业大学的博物馆了。这个建筑其实有近百年的历史了。哇，一百年啊！对，这里是中国工业大学的校址。嗨，打扰 ，Hello。哦，怎么那么多年轻学子啊？不，您现在看到的是1920年到2010年跨世纪穿越时空相聚的学子林。其中包括曾任台湾省科院院长的孙志学，这一位也是哈工大的校友。这个我们就比较熟悉了。没错，他是台湾经历奇迹的缔造者。没错，对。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光荣革命传统展厅。OK， 介绍的是哈工大在抗日救国期间的一些光荣事迹。好多人的照片，先介绍一下。电气机杂志社社员，好，你看这么多人，其中还包括咱们的台湾行政院院长孙运璇。孙运璇，啊，这个他是当时电气机这本杂志的总编。了解，但是里面有一张照片特别帅，这张，对，这位是，这是彩色的，对，这位是，解说员不会了，不会了，我来换我，坐在解说员的位置跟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杰出的这个朋友呢，是在1989年踏入了这个。歌唱界，然后呢，他大概是在1989年到1993年的时候担任红孩儿的主唱，在之后呢，他就一直出个人的唱片，一直到现在，啊，他的名字叫做张克帆，哎，这是我本人。那谢谢刘同学今天这么精彩的这个介绍，对，让我跟两位同学都长了不少知识。好，刘同学，谢谢，再见。